像是你抽到目标，你可以留给下面一弹，可能12月16吧。那个是拆包。哎、欸，该不会神包吧？有可能吗？云端支付，哎、欸，各位，那个行动电源在下面，可以。你这个很可怕，我，而且甚至也不用开那个了，也不用开说它会中什么了，一定是皮卡丘。各位，神包出了，而且还有金卡，双倍的喜悦，预备，一二三，呜，看，好爽哦！这边如果再来一张小侠，我跟你讲，起飞，没关系。我们完全不用 care， 再来一张金色的皮卡丘 ，ski， 太快乐了！不是这你这一抽等于是我账号那边几百抽，哎呀哎呀哎呦，风速狗哎、欸，帅 ，ski， 哎各位，这个应该可以简短精华，那恭喜你啦，成为我们本频道第一位直播出神包2000分之1的观众，方国联居，恭喜你。你是最棒的，没错吧？今天你看你去吃饭晚给我账号，代表说我们延后了这个欧气，有没有？酷，太酷了！但有没有可能是连续中两个神包？哎、欸，跟你讲，不会再送钱了，不会再送钱了，各位，没有再送钱了。下次，有缘，我们可以留给二蛋好不好？我们把那个奖项留给二蛋，或者是那个。DLC. Oh my god! Did you see that? Scare! 有没有看到我们穿什么皮卡丘？呜呼呜呼！呜呼皮卡丘！2000块可以的，我想玩一下。不太对，不是这个皮卡丘、啊。对，就是神包准备中当起的 UP， 但如果你是抽中金卡的话是1/3，是有差别的。但如果你要中，同时中两张金卡的几率是1/400，所以很难。20分之1×20分之1，所以几率又更低了，所以蛮可怕的。有人说 good， 反正我们就剪个2分钟精华，然后放我的。太神了。